上了吗？那么属于双方那个交集啊，远不及此啊。我们看场上这个，这个22号的这个布鲁诺呀，其实就是之前啊在体凉队曾经有过一段的。我们先看这个球，哎，这个球还是守门员比较这个站位比较好啊。这些双方也是进攻端连续的展开这种争夺啊。我们说明石的外援布鲁诺，这个曾经在2014年啊就加盟过南联体啊，一直服役到去年的赛季末啊。那么他在场上这个硬朗的比赛作风啊，和这个顽强的斗志啊，正是上赛季明石队啊缺乏的。那这个球，好球啊！这球，陈英强的这个双掌就将球拖出啊，避免了球队啊这个涉嫌这个球门被攻破啊，这球也是很危险的。我们说这段时间双方这个大开大合的一个攻势也是比较好看啊。尤其是这个明石两个边路还打得比较活，无论是布鲁诺还是这个这个场边的这个11号这个李文豪啊，都是十分具有活力啊。
在边路一个突击啊，也是给了铁狼队很大的一个威胁。马克思，就是被对方啊直接挡出了这个边线啊。我们说，与此同时啊，主队铁狼队啊，本赛季也是完成大换血啊，本土球员上引进了这个顾海涛啊，这一前场对面手，丰富了球队这个进攻体系，外援方面也是全面洗牌啊。马克思，我们说场上这个是四号啊，就是马克思，还有瓦西德啊，瓦西德现在是替补，这个等待这个上场机会。马克思本场比赛极有可能完成他这个在铁狼队的一个首秀。这球我们说还是马克思这种身体啊，占据了这个一个优势啊，卡住了有这种有利的位置。我们说我们看啊，从马克思这个技术特点就可以看出啊，马克思几乎就是说布鲁诺的一个翻版啊，但他更为年轻啊，向前的爆发力啊和拿球做球的能力啊，无疑是更为出色的。这球又是发门而出，我们说这段时间布鲁明使队连续在前场找到这种很好的机会啊，也是给了铁狼队极大一个威胁。那么我说双方开场阶段也是连续的有这么这个球又是打得比较勉强啊。这球又是没有吃准部位啊，铁狼队的这个反击啊还是被对方具体反抢下来了。明石队这个球啊想要去直接完成一个快攻啊，他们这个六号陈志恒这个处理啊还是有一些这个犹豫啊，让改过了这个增量啊执意及时给破坏出去啊。双方这种时间连续的想要利用这种压制啊，率先就是奠定场上一个基调。不过我们说明石队还是有一些着急啊，这种连续的这种猛攻啊也可能会导致他接下来的比赛啊会有一些乏力啊，所以说这也是他们需要注意一个点啊。双方这种起起落的一个比赛的过程啊还是可以值得关注的啊。我们说现在在替补上现在还有这个铁狼队新援啊，伊朗人瓦西德，他这个也是在替补待命啊，随时都有可能出战啊。那么他的一个出场啊也极有可能是作为这个南联铁狼主教练朱兰迪的一大变招啊。独月这种球啊还是在后场还是及时处理掉了，并没有过多的盘带，我说这也是老队员的一个经验所在啊，在面对对方这种比较疯狂的这种，我看这个球好在这个九阿活呀，瓦西德还是比较细的啊，没有让球呢丢掉。这件事情我们说好球，这球一个晃动漂亮，但是这球还是没有太多一个威胁啊。我们说这个球啊，瓦西德传的一瞬间啊，这球给得很不舒服啊，让曾亮啊没有第一时间做出反应。但是场边这双方一个火星撞地球的一个激烈碰撞啊，也使得场上球员出现了一定问题啊。我们看主裁判安然啊也是呼叫这个珠海的队医啊上前给这个珠海的这个球员啊进行一定紧急治疗啊。这些双方还是踢的都是比较这个猛啊，就是说还是要缓一缓啊。好球，这球第一点是被卢云拿到了。哎，这球又是，这球有可能擦到这个门将的指尖了。我们说主裁判安然也是判给了铁狼队一个角球机会啊。前场我们说铁狼队可以得以继续延续球队这个攻势啊，不给对方得以喘息的机会。哎这球我们说李金佳也没有这个控制好自己的这个脚头啊，这球没有打正部位啊。我们说就是本场比赛这个卢越啊和这个曾亮两个人呢还是在这个铁狼队进攻体系中啊十分具有一个关键作用的，两名球员都是可以有这种后插上能力的啊。李建佳，哎，这球也是惊险之下啊。我们说这个球其实这个黄俊驹啊是有一个碰瓷儿的这种一个这个行为啊。啊，这个球呢，李建佳虽然碰到他了，但是呢并没有造成太大一个身体接触啊，但是这个球黄俊驹啊还是有一些这个反应啊，想要这个
想有一个这个迷惑裁判，但是裁判员呢还是没有任何表示啊。我们看这个比赛也是这个比较的火爆啊，我们说这个比赛已经被分割成了两个战场、啊、那么一线战场呢是瓦西德啊和对方的外援也就是曾经铁狼队的这个球员这个布鲁诺两个人啊。我们说刚才瓦西德也是十分友好啊，给布鲁诺进行个压腿啊。另一边我们说这个球员这个陈志恒也是出现一个场上状况啊，但是他有起身啊，应该没有太多问题啊，重新回到比赛中来啊。瓦西德向前，对不起啊，这个，马克思向前推进啊，球是这球漏了干净啊，我们说，这个马克思还是在这个，接应队友这个球上、啊、还是有些准备不足啊。其实我们说这个阵容其实在进攻上还是很有活力的啊，两个边路上突击能力都很强啊，并且呢就每个队员呢脚丫活啊都比较细，这球漏干净啊，这球不应该漏啊，反过来是明斯的反击，这球我们看好在是马克思和这个新援布隆的两个人的一个一对一对决啊，这球还是以马克思稍占上风啊而告终，这个球我们说马克思在一对一当中啊丝毫不落下风，直接将球到破坏出界啊，十分干净。我们说布鲁诺呀、啊，这个面前这个马克思也是他的眼前也是满满都是自己从年轻的时候影子啊。那么布鲁诺也是作为曾经铁狼队的攻击外援，也是战功卓著啊，曾经为球队啊立下了汗马功劳，拿到过这个2015年的五甲联赛冠军啊，而且在亚冠赛场上他也是有过多次出战的一个记录啊。我们说现在朱兰迪换上了这个场上队长，也就是这个七号庄建发，漂亮！我们说庄建发这个上场啊，马上就发挥出了效果啊！他向前一个突击，和队友做出一个二过一配合，马上就是一脚转身的半转身的一个射门啊！这个守门员黄俊驹啊，丝毫没有反应。庄建发进球啊，为铁狼队率先打破场上僵局，场上比分现在南联铁狼队1-0领先着珠海明石。我们说庄建发也是伤愈复出啊，本场比赛替补上场啊，也是发挥出了作用啊，先声夺人，这位铁狼队呢奠定了一个场上基调。我们说这段时间珠海明石啊在前场进攻中还是缺乏一定的向前的能力啊，在向前上他们还是缺乏一定的这个耐心和这个灵性啊，尤其是向前出送球都是遭到这种铁狼队球员呢这种已经判断到了啊，想去拿也基本上拿不到第一点。我们说这个进球之后铁狼队也是连换场数人啊，这个顾海涛也是完成了这个上场。顾海涛本赛季呢是作为一名新员啊，为球队多次啊攻城拔寨啊，他在前场的一个活力啊是前场我们说铁狼队这个二线，我们看这个球还是没太多机会啊。我们说顾海涛啊，他的一个上场可以为铁狼队这个轮换阵容啊提供源源不断的一个火力支援啊，他在前场中呢是扮演着一个多面手的一个角色啊，也是十分关键啊。上赛季我们说铁狼队在季后赛当中啊有一些后程乏力的感觉啊，那么还是缺乏这种板凳席上的一个火力支援啊，那么说顾海涛的一个这个加盟啊也是极大的丰富了朱兰迪的一个进攻体系。这球我们说梁世明还是给的有些这个勉强了一些啊，这球陈志恒已经在他的一个传球路线上，他已经没有任何的传球的一个空间了啊，还是应该多多去找怪涛这一路啊，怪涛他的一个单点突击能力都是很强的啊，而这个梁世明啊还是作为一名防守的工兵啊，在后场啊给予这个球队予以这个保障啊。朱兰迪也是看准了这个梁世明啊防守一端的一个这球好球，这球黄涛一脚冷射也是
干这个球，我们说守门员也是没被这个队友啊干扰这个一个视线啊，这个球也是应急之下做出个反应，好在是将球呢破坏出去了啊。我们看出庄家发这上一归队之后啊，他这个场上状态还是很不错的，拿球、做球、转身都是一气呵成啊。前我们说临延之后，前场呢铁狼队也并没有保守啊，在这球还是陈志恒拿到了，陈志恒这球也给他低点，哎，这球我们说呀、啊，还是源自于这个顾海涛和黄涛两个人呢、啊，这种防守的协同性出现一定问题啊，这个球啊不要给这个陈志恒这种前场拿球的一个空间啊，还是要贴上去啊，不要让他从容去做这个动作啊，我们说这个还是年轻球员呢，在场上还是有一些这个经验上的不足。好球，这球黄涛还是防得很漂亮。我们说之所以顾海涛能够完成这脚射门，还是来自于黄涛的这个出色的一个防守啊，他已经封住了这个里线啊，不让这个陈志恒有向里线的一个去并进去的一个一个趋势啊。我们说足球比赛啊，还要是要防进攻球员的里线啊，把他往外线去逼啊，一定不要去放这个外线啊，一定不要放这个里线。所以说这个球黄涛还是显示出他这个防守一端的一个潜能啊，这个还是判断在场上一个判断还是十分出色的啊。这球我们说队友还有一个接应啊，不要去在前场有一个过多的一个等待啊。这段时间我说朱海明时啊，在前场进攻当中啊，缺乏这种向前的一个活力啊，尤其是向前这种出球，往往是呢即便是给到了这种接应点啊，那么接应点也是背身拿球，没有这种太好的一个处理机会。所以说我们说朱海明时是不是要考虑要换这种高中锋啊，果然如此啊，他们已经换上场的是四号啊李顺盈啊，李顺盈这个高度还是有一定的这个优势的啊，李顺盈这个身材啊都可以作为球队一个支点，在前场呢丰富球队这个进攻一个体系。我们说珠海队主教练也是审时度势啊，看准了这段时间啊，珠海队缺乏这种前场一个威胁点。我们说第一点还是被黄涛拿到了，黄涛虽然说这段时间进攻端呢还是没有太多一个起色，但是防守一端啊已经多次完成了这种关键的这种防守啊。我们说珠海主教练也是见招拆招啊，在前场呢安插了这个李顺盈这一枚棋子啊，潜在这个铁狼队前场一个腹地的位置啊，时刻给予对方一个压力啊，这球应该给这种李顺盈啊更多脚下球，哎，对的，就应该这样啊，不要再有前场这种过多的这种好球，这球漂亮，我们看这球做的也很好，但是球呢拿的时候啊还是差点，这个还是比较犹豫了一点啊，缺乏这种第一点的一个判断啊。但是我们说这段时间呢，李顺盈上场之后马上就盘活了珠海队的这个进攻，这段时间珠海队进攻啊还是依托于这个李顺盈的一个单点的一个这个支点作用啊，也是很明显的。那么说这球还是有一些的这个想法归简单一点啊。这球给的过于飘了，我们这球拿不到啊。但是这球我们说这个珠海队这个十号皮埃尔啊，这个手部动作是一直有个动作的，这球但是裁判员没有任何表示啊，也是一个正常的一个身体接触。这球我们说还是来自于啊铁狼队前场给予了这个珠海队一个很大的一个压力啊，这种高位逼抢也是让他们难以出球啊，这种出球质量也是有了一个很大一个锐减啊，这种高位逼抢也是一定程度上化解了这个李顺盈的一个前场支点作用。其实也确实如此啊，破解这种高中锋啊，这种就是前场对方前场这种支点的一个战术呢，就是说在前场啊，对方刚出球的时候就给对方一个高位逼抢的一个压力啊，不让对方轻易出球啊，这也减少对方的一个出球的一个选择。我们看这段时间铁狼队前场几名锋线这种进攻端的一个球员呢还是给予对方一个很大的一个出球压力啊，这个球又是一个失误啊，反过来珠海有没有反击机会，现在李顺盈
这冷射也是滑门而出啊，没有太多，没有制造出太多威胁啊。但是我们不得不说呀，李旭能上场之后啊，是马上就让珠海队的进攻有了一定起色啊。我们说对于体坛队来说，还是要重点看防这名球员啊，尤其是他的拿球、做球能力和转身、啊、都是要注意的，防死他的第一点啊，充分给他一个贴身的压力啊，将身体再挂在他的身上，所以说这也是接下来需要注意的。我们看这球有没有机会，但是还是被对方两名一个球员一个假抢的，还是没有太多好一个机会，这球又是对方的一个后卫的一个拦截啊，没有太多好一个威胁了。卢越重新被换上场啊，我们说哎，这球又是被这个对方啊关了禁闭啊，这个梁万龙的一个防守还是很关键啊。好球，这球还是没有越过这个卢越的一个防守啊。卢越也是在对方半场啊，这个直接啊化解了这一次对方进攻。好球，这球卢越看有没有机会，这球缺乏经典。不过对方我们说，其实李顺盈在身体哈好像是有一个技术动作，但是裁判还是没有表示啊。我们说本场比赛主裁判也是鼓励身体对抗啊。马克思利用身体还是碾过了对方手，这球给稍微大了一点啊，这球差了一点距离啊，我们说这球稍微给的深了一点啊。不过马克思这个身体作用还是很明显的，强利用身体啊碾过了对方的一个这个对抗啊。双方这段时间还是陷入一个僵局啊。我们说对于珠海明石来说呀，球队在前场进攻还是有一定有了一定的起色，但是他们在防守当中啊还是没有太多的一个紧迫感啊。我这么说，面对体坛队这种前场的一个高位的一个组织啊，这种传跑，这球我们说曾亮也是给布鲁诺上了身体啊，老队友相见也是丝毫不留情面，这球曾亮一个关键的一个抢断。不过这球卢越啊处理着还是稍微犹豫一点啊，失去最大的一个进球一个出球机会啊。我们说布鲁诺也是示意啊队友稳一稳啊。陈志恒连续的摆脱还是没有过到这个曾亮的防守啊，曾亮防守还是比较稳当的啊。这球我们说是陈志恒还是赶在对方这个进攻球员拦截来这个到前场之前啊，提前将球破坏出界啊，化解了一次险情。这段时间我们说丢球之后呢，这个珠海明石也是在前场啊展开了大范围的一个反扑啊。哎，好的，我们说曾亮还是很有经验啊。一旦对方拿球呢，在对我们这个球在旁边有表示，我们这个反击机会，这球我们说，看不出来这次进攻机会还是被这个被曾亮啊及时化解掉了啊。我们说布鲁诺和马克思两个球员的 PK 啊，这第二回合啊是以这个布鲁诺而胜利而告终啊。现在我们说布鲁诺一个救球反响也是十分的出彩。我们说还是要讲讲这种对接的一个对抗，在一对一不带有任何优势情况下，还是要看这球飘了，这个球我们说也是有一些的进球运不太足啊，这个球。陈志恒的这脚推射也是砸到了这个铁狼队的这个立柱上，弹出来了，你说被立柱无情的拒绝掉了。我们说这段时间，李顺盈啊也是踢的比较的这个也是踢的比较猛啊，那么有些乏力啊，将这个皮尔换上。居中来调度球队进攻，对于布鲁诺防守啊，还是要去拿他的这个低项，不要让他进攻去做出这种转身或者是这种思考的这种选择。而且我们防守给的这个陈志恒上身体啊，陈志恒也是很不适应啊。所以说五人制比赛还是讲究这种对抗啊，一旦对抗占据优势的话啊，即便你技术还是那么
即便你技术呢稍微差，稍微对方弱了一些啊，那么也是还是可以能够弥补掉的。好像这球变成过程反击机会，是由林家向前推进，连续找不点，但是还没有还多好，反过来是由卢越连续的一个调整啊，造成了皮埃尔的犯规啊。双方这段时间也是在前场攻上端进行连续的火拼啊，四道箭红啊。上我们反手啊，就是也是回敬对方一个立柱啊。其实我们说这段时间铁狼这个左路的一个防守还是比较薄弱啊，对于这个对方这个布鲁诺一个防守啊，看防还是不太到位啊，一定要拿他第一下。这球我们说对方又是完成了一次高质量的进攻，那么我们说朱兰迪一看形势不太好，马上将这个场上队长也是球队进攻的一个箭头核心人物啊，说庄建发重新派上场去啊。庄建发这球拿得很漂亮，这球但是跟进队友还是给他慢了一点，这球又是铁狼队一个角球。庄建发这种速度啊和这种对于啊这种门前的感觉还是很有这种威胁的。外围是有怪涛的一个接应，这球没有造成对方太好的一个威胁。庄建发给布罗上身体，掩护对方的一个进攻。我说皮埃尔和布隆的两个人的连线还要注意一下，马上就是铁狼队一个反击，这球上球有些慢呢。我们说怪涛陷入了对方两个人的一个包围圈当中啊，这球还是没有太好一个进攻机会了啊。反击当中啊，这球还是来自于两个边路上球还是过于慢了一些啊，这个怪涛没有一个出球点啊。重新转入到阵地战当中，这球我们说马克思的脚下弧还是很细啊，这球连续的一个，这球马上要提防一下珠海队的一个反击啊。我们说这段时间双方这攻防两端的一个进攻的一个节奏还是比较快啊。这球我们说皮埃尔是有一个碰瓷儿的这一个行为啊，这球我们说庄建发也是示意啊，让他赶紧起来别再演了啊。哎，这球就是给大了啊！我们这段时间，珠海队啊，相当于上半场开局阶段的一个变化，就在于啊，他们在这种腰位啊，也就是对方这种肋部的位置啊，给予对方很大一个出球压力啊，不让这个铁狼队轻松向前出动球啊，那么也是控制住这个中场啊，不让对方有这种轻松的出球的一个机会。那么这段时间，我们说铁狼队向前出动球的这个压力也是很大啊，经常会出现这种失误情况。那么这也需要这个这也需要庄建发和这个顾海涛啊，更多的去回撤回来啊，去接球，去拿球啊，减少这个传球的一个距离啊，尽可能的就是减少这种传球的一个失误。这球我们说又是一个空档，这球布鲁诺，哎，这球我们说这球我们说马克思是有一个身体很大一个动作啊，但是裁判员在和他进行一个交流啊。那么裁判员上宾也是看到他啊，应该是没有太多没有一个恶意的行为啊，这球应该是收不住脚了啊，也是对他进行一个口头警告啊，示意他应该有一个对这个场上这个动作有一个把握。那么前场珠海队获得了一次位置不错的任意球机会啊，看这个球怎么处理啊。皮埃尔站在球前啊，前点还有这个李文豪。不过这球我们说大多数应该还是有这个布鲁诺来处理，这球可以打个圆角啊。
李文豪和布隆诺在商量这个球该怎么处理，这球也是十分关键。哎，这球又是遭到这个杨世明一个识破，老队员还是有老队员一个经验的一个优势啊。我们说这个布鲁诺和梁世明也是共处多年的一个同事啊，这个对相互之间也是比较知根知底啊。这球不要让布鲁诺轻松去有思考的机会啊。其实对于珠海队来说，这段时间啊，前场推进的很大一个存在很大问题，还是来自于向前输送球啊，缺乏这种灵性啊，准确度啊。那么这球还我们说倒反倒不如说将这个前场这个支点啊，李世云换上场。李世云其实在此前啊，他上场之后啊，一个作用还是很大的，能够拿住球啊，给予这个进攻端一个作用。这球双方又是有一个身体对抗，但裁判还没有任何表示啊。本场比赛主裁判还是鼓励身体对抗啊，哨比较松一点。这球我们说这个这个球布鲁诺和怪涛两个人的一个飙戏啊，也是这个以这个怪涛完胜而告终啊。这球我们说像这球啊还是没有太多威胁啊。刚才这个球呢，我们说布鲁诺还是有一个假跳的动作啊。这球我们说怪涛和布鲁诺两个人应该是有一个小小的摩擦，我们看安然在示意啊，让两个人稍微平复一下心情啊，不要有过多的一个不理智的行为。这球其实我们说刚才布鲁诺确实有一个双方是有身体对抗，但是布鲁诺反应过大，有一个这个跳脚的一个这种行为，这个球也是想要去，但是还是没有瞒过这个安然的一个双眼啊。这球我们说确实是个犯规啊，这个球皮埃尔勾到了这个林彦达脚步。我们说这段时间皮埃尔还是在这个情绪上有一个失控状态啊，这样有过火啊。我们说主裁判安然也是给他出示张黄牌，给他降一降火啊。双方这段时间情绪有一些激动啊。那么说对于落后的一方，这个朱海明士来说，还是应该将这个场将那个注意啊更多放在场上当中啊，不要去有过多这种无谓的争端啊。因为现在毕竟他们现在是我们说珠海队现在处在落后的一方啊，还是需要更多的一个集中注意力啊，去投入在比赛当中，投入到这个竞技层面，而不是这个其他的一个方面当中啊。我们说裁判我们说这皮埃尔的一张黄牌也是极有可能成为双方两队的一个转折点啊。我们看接下来对于皮埃尔来说啊，能不能这个被安然的一张黄牌之后啊，彻底的这个焦醒啊，也是激发出这个体内的一个斗志啊，爆发出小宇宙啊，这个能够迎难而上啊，看一下能不能激发出他们更大一个动力啊。那么对于铁阳队来说呢，也是需要这个一个暂停啊，去重新的布置一下场上的一个战术布置吧啊。因为毕竟现在两队刚才此前这五分钟一个事件还是踢比较乱啊，攻防两端经常是反击啊，这种套路没有打出来啊，球员跑重了也好，还是这种射门呢缺乏这种质量的一个保证，所以这都需要一个小插曲进行一个平复啊。马克思站在球前，这球也是很有机会啊。我们说远端是有这个林亚的一个接应，这球也是可以选择这种包抄的。马克思哎，这球我们说也是很有危险啊，这球不过外围继续是铁阳队的控制。好球，这球我们说陈庆祥也是对自己脚下技术还十分自信呢，面对布鲁诺逼抢之后没有丝毫的一个慌张啊，还是将球冷静的出了传给队友啊，没有这种大脚开出。所以说我们说判断一个门将啊是否这个心理冷静，还是要面对对方这个这种高位逼抢的情况下，能不能做出一个有效的判断，不要去老是这种大脚出球啊，大脚出球谁都会出，但是呢我们说冷静出球，给予这种对方传导球一个压力，那么则是更为关键的啊。双方这个德比的火药味还是很足的啊。马克思这个在左路进行面对对方李世恒的一个防守，这球我们说还是险些被对方断掉啊。哎，这球我们说直接将给这个后点的这个朱海发，但是对方一个后卫还是拦截掉了啊。朱海明时的一个反击，这球皮埃尔陷入对方两个人一个包围圈呢，我们说。铁队反击，怪涛单骑突前，看一下有没有机会。边路是有林家一个接应，这球跑重了，我们说啊，
这球我们说郭海涛也是和这个队友有一个简单沟通啊，示意这个还是要稳下来啊。我们说朱安迪又重新将卢越派上场。我们说这段时间，两队这个进攻打得还是比较乱啊，也是将这个卢越这一名老队员换上场之后啊，重新的给予这个场上一记这个强心剂啊，也是一个镇定的作用。这球好球，回得漂亮。反过来这球我们说第一下呀，曾亮就是出球就是出的这个质量不太高，好在是曾亮也是将功补过，将球重新反弹回来。这球没有机会，还是应该回头给队友啊，重新组织进攻，而不是像自己呢盲目的向前那个一对一单挑啊。这球我们说朱海明是也是重新换上了这个李顺莹啊，李顺莹在前场支点作用还是很明显的，看一下他上场会给朱海明是带来怎样一个变化吧。漂亮，这段时间我们说面对对方连续的拦截呀，还是没有丢球。反过来我们说马克思的一个远射也是稍稍偏出。李顺莹，我说这球马克思也是动作幅度比较大啊，这个也是虽然说这个球我们说虽然说是可能是这个动作也没有这个有效的控制住这个李顺莹，但是他这个气势也基本上是将这个李顺莹啊有一些的压制住了啊。这点时间还是需要朱海明时更多将球啊交到这个布鲁诺的脚下啊，由他来去组织进攻啊，毕竟球队他这个前场一个支点作用，还是这个无论是这种出球做球都是很有这个威胁的。好球，这球漏得漂亮，好在是瓦克斯的一脚就解围啊，将球快出去啊，避免这个威胁球的出现啊。门前又是一个混战，卢越这球应该出界了啊。我们说明石啊，早就应该这么踢啊，将球呢直接更多去找这个布鲁诺这一点啊，由他去完成进攻，由皮埃尔和布鲁诺两个人啊完成这种连线啊，两个人呢无论是左右路的一个配合，还是这种皮埃尔居中调度啊，由布鲁诺来完成一个边路的一个突击也好，都是可以去完成的，而不是呢由这个布鲁诺呢作为一个终结者的身份啊。我们说朱海队的进攻啊，还是应该由本土球员更多的完成这种支点的一个角色，而由这个布鲁诺和皮埃尔两个人呢完成这种组织者的身份。这件事件我们说明石队明显加强这种身体对抗啊，不让这种铁阳队在前场有这种很好出球机会，这球我们说也是逼得比较凶。好球，这球给的漂亮，就能不能拿回来反击机会。我们说哎呦，这球又是门前一通混战啊，哎，这球又是没有拿到啊，表示一名在第一点判断上还是出现一定失误。不过这球做防守也是很好的，我们说铁阳队回防也是比较快啊，没有给明石队很好的反击机会，双方这段时间攻防转换回合也是节奏比较快。长传想去找李顺莹，这球没有给到啊。本场比赛这个火爆程度也是十分匹配这个德比的一个名头啊，五人制广东德比，那么这也是在本场比赛中已经得到了一个淋漓尽致的体现。我们说李顺莹啊，不应该在这个位置去进行一个处理球，反过来梁世明这脚球也是滑门而出啊，但是铁阳队也是打出了反击的这种威胁啊，这段时间也是让这个朱海明时啊比较难受啊。我们看一下经过半场休息之后啊，朱海明时会做出怎样一个调整吧，这段时间对于他们来说还是比较被动。那么半场结束，深圳南铁堂再次以1-0半场领先这朱海明石队啊，稍事休息，一会儿我们就让下半场一个直播当中来啊。
好的，我们说下半场马上就要开始了啊，那么两队，这个德比的一个下半场一个比赛马上就开始。好，我们说朱海明是率先开球，在阵容上我们说还是延续了此前的一个，哎，这球又是个失误啊。我们说这个朱海明是这个半场这种一个调整啊，还是在于这种前场的一个纠错啊。尤其是在于这个李顺莹的一个的一个安排啊，那么李顺莹她在前场呢，我们上半场一个比赛，她的一个支点作用还是很明显的。这球我们说马上就是田的一个反击，这球我们说沈阳队我们说珠海队这个门将黄俊驹啊，还是在上半场就有这种高光表现啊，也是几次扑出了这种田队的必进球啊。不过我们说，朱海明时还是不能这种以守代攻啊，还是要以攻代守。在进攻当中呢，给予这种铁队更大的压力，不要让那个强队啊在前场轻易的去传导球，轻松的去出球。那么我们说，给对手的这个痛快啊，就是给自己的不痛快。这球又是个好球，这球我们说前场有个多打手机会。皮埃尔，好球啊！皮埃尔的这球的一个加强了这种就前高前前场这种高位逼抢。这种一个强度啊，那么就需要这个前场需要一个支点了。好球，这球我们说反过来，这球马克思还是球啊推的有些正啊，这个也是直接打到了这个黄金驹的怀里。这球还是踢的比较勉强啊。铁队也是应变比较快啊，在对方前场这种展开多人的一个逼抢情况下，马上就将这个与卢野和马克思两个人安插在最前面啊，去压制对方进攻啊，去在前场形成一个支撑啊，支撑球队这个进攻的一个体系的完成。这球我们的第一点没有到，反过来又是皮埃尔的一次反击机会，这球很好啊，但是好在他这个球啊还是有一些传的还是推的有些大啊，失去这一次最好的一个机会啊。我们说上边也是在和这个马克思之间有一个交流啊，上边也是将这个皮埃尔叫到了这个事发地点前啊，给予他一个口头警告。皮埃尔这段时间啊，在上半场这样黄牌也是让他及时的一个警醒啊。那么下半场他这段时间还要将那个脾气有些收敛的，不要再有一些不必要的一个行为出现。卢越后场来居中来调度，但这球我们说，哎，这球危险啊！明时我们说前场这个高位逼抢将这个铁狼队的阵型压得比较扁平化啊。曾亮叫射门还是打得也还是比较正啊。这球我们说，如果卢越能够再向前推进那么几米的话，这球如果横敲这个位置会更好一些啊。这也需要啊，铁狼队几名球员啊在前场保持一个活力的一个保证啊。活力还是有些缺乏活力啊，球员应该人动球动啊，更多的就是利用这种球的一个转移啊，人的跑位一个变化。这球卢越也站得很干净啊，干净利落一次拦截，反过来是铁狼队一次进攻，李建亚进攻吊球传给了边路的这个曾亮还是没观察队友跑位，马克思边路一对一，这球没有太好一个进攻机会，回做给了曾亮。这段时间铁狼队进攻啊还是有些不畅啊。就像是缺乏这个润滑油的这个老爷车一样啊，还是在前场推进上缺乏一定的这种准星，这球又是一个勉强的一个处理，导致这个球最后还是丢了。好在是对方碰了一下，球权重新回到了两队一边。曾亮还是要减少这种，还是要将球，还是要将他这个门前的一个优势啊去。利用到这球，我们说又是卢越的一个冒失啊！这球反过来，皮埃尔一次反击，这个皮埃尔想要直接交到远端的李文豪啊，想如法炮制。不过这球我们说，两队没有第二次上当啊！好球，这球李建亚这个，哎，李建亚这一次处理也是很鸡贼呀。不过好在这个朱海明时两名球员挡在了身前啊，避免了这个球穿过后点。这段时间，双方也在进攻端也是渐入佳境啊。这段是，尤其是对于朱海平是这来说啊，经过半场休息之后，他们进攻显然有了很大的一个起色。哎，是有想要去选择一个
直接打门啊，这球还是被对方拦截掉了。又将这个李世民换上场，李世民的上场应该是已经程度上可以，将这个珠海的进攻啊，将这个战火呀烧到就是铁阳队的半场，啊，毕竟这个李世民有这个身体还在优势。好球，这球我们说话音未落啊，马克思的一粒进球，重新将这个场上的局面啊翻转回来啊。马克思在不经意之间啊一记平地起惊雷啊，一脚射门，再次洞穿了这个黄俊驹的大门。场上比分再度被改写，深三2-1领先着珠海明石。这里进球又是将场上那个平衡打破了。对于珠海明石来说呀，球队在这种防守当中的这个延续性啊还是不够足啊。开场阶段呢，他们这种防守当中还是给了铁阳队很大的压力，但是他们不能将这种压力啊延续下去，这也支持铁阳队啊还是有这种很好的一个进攻的机会啊。我们说，对于珠海队来说呀，球队就是还是缺乏这种就是一个将这个比赛啊咬住的这种气质啊。那么我们说，新赛季啊，球队将这个布鲁诺引进，那布鲁诺这个顽强的一个比赛作风和这种强硬的比赛态度，正是这个珠海队所缺失的啊。连续的这种攻坚战呢，还是取得了这种效果啊。那么说，珠海队又重新陷入了一个被动的局面啊。现在看一下，这球好球啊，这球。布鲁诺的传球还是比较到位啊，但是这球没有第二下的一个处理了，这球李世莹还是比较犹豫。在这种针尖对麦芒的比赛当中，我们说珠海队缺乏这种迎难而上，就是这种咬住啊，咬住和对方死磕到底这种这种场面。好球，反过来铁阳队反击，球漂亮的球，这球我们说庄健发这脚球啊还是端高了啊。不过这段时间珠海队这种搏命式的打法呀，在前场投入这种大量的人员，导致这种后防线啊出现一个大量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开阔地啊，这个来供这个铁阳队这个利用。所以说这段时间铁阳队有了很好的一个反击的一个沃土。又是爆射，这球的垫脚还是有一些没有调整好啊。所以说我们说，珠海队想要将这段时间啊，将这个局面啊稳定住，还是要减少给予这个铁阳队这种前场的一个传球的一个空间啊，压缩对方的一个空间，不要让铁阳队轻易的在前场进行传导球了啊。哎，这球又是个失误。好球，这球我们说陈文强一个恶虎扑食啊，将球直接破坏出界啊。靠近，我们说靠近，这球杨世明还是没有靠近啊。这球对于布鲁诺的防守啊，还是要靠近，不要让他有轻易的这种出球的机会啊和这种思考的机会。我们说足球比赛就是一场意志与反意志的过程。那么当你让对方不痛快了，那么你自己会就那就那就会那么你自己的一方就会很舒服。这球好球，这球我们说黄俊驹的这个出击还是比较及时啊，又是挡在了这个庄家发身前啊，化解了这一次险情。双方这段时间一个攻防交错的一个回合，还是逐渐双方这个国内五人制这种对决的一个成色啊，这种顶级对决的一个成色。那么我说广东德比是从不缺乏话题的啊，上一次我们说双方交手也是踢得十分惨烈啊，铁阳队是在最后关头啊，下半场最后阶段啊，利用超人战术啊，连扳五球啊，逆转了比赛。所以说本场比赛对于双方而言都是一场恩怨对局。我们说珠海队能不能成功复仇啊，还是要主要体现在这个布鲁诺这一点上，一定要利用布鲁诺这个串联作用和他这种前场支配球的这种能力啊，更多将球啊交到他的脚下，由他去支配球处理球，那么这个球队进攻才会更为丝滑更为润滑一点啊。哎，这球又是蹭到了这个珠海队身上，但是好在这球我们说珠海队反击，布鲁诺这球还是没有过到马克思的防守，前场一次多打少啊，马克思能不能控制这个球呢？好在他要护住界啊，外围重新是铁阳队的球权。管涛应该去突一突了，哎，这球又是给的稍微软了一点，稍微小了一点点。专家发被放倒，裁判也没有任何表示啊。本场比赛这个双方这人员马趴的一个场面也是屡见不鲜。
好球，这球我们说给的漂亮。来，这球一个大推荐，还是马刺有些犹豫啊。这球，布鲁诺，哇，布鲁诺这脚射门也是滑门而出啊。哇，那么太阳队也是门前逃过一劫。这段时间，珠海队的这个进攻也是打的比较这个开放啊，这种反击这种三线快发啊，也是给了太阳队这个后场啊一个极大压力。对于陈建强来说啊，他也是很有这种压力的，还是很有压力的。庄建发这小球也是再次被这个对方的十九号啊陈伟俊啊化解出去。两队的一次，哎，这球又是差一点点啊！这个庄建发就能拍马赶到。其实本场比赛我们说不仅是一场广东德比啊，也是一场啊金球的比拼啊，金球之争。那么说今年啊是由这个体坛周报啊，我们说这场上应该出现一个问题啊，这个李建家应该是和对手相撞之下有一个受伤的情况，我们说马上体坛队也是进行一个对他对其啊进行一个紧急处理。我们说本场比赛啊不仅是一场广东德比啊南粤德比。一场这个恩怨对局，也是呢，一场金球之争啊。我们说这今年啊，这个体坛周报啊，也是啊，它是作为这个法国足球的股东啊，也是效仿法国足球啊，设置了一个金球奖、啊，也是就是给予这个中国足球圈内的这个从业人员啊一个这个一个奖项。那么我说中国五人制呢，也是位列其中啊，有这个。中国五人制的最佳男子运动员啊，这么一个这个中国五人制金球奖的一个奖项。那么我们说双方队员呢都有球员的这个位列名单之中啊，候选名单之中。那么我说铁阳队也是庄建发啊，作为场上队长，也是球队的这个核心人物啊，也是被列入到这个金球奖的候选名单当中。那么说与此同时呢，这个。珠海明石啊，也是并不会让铁阳队专美啊。珠海明石也是有这个刘文熙啊，也是入选了金球奖的一个候选名单。不过今天我们说刘文熙不知道什么情况啊，也是没有，也是作弊上挂，没有上场比赛。所以说这场金球之争啊，也是有一点点的这个失色啊。不过我们说，看到这个铁阳队新援十四号瓦西德也是披挂上阵啊。那么他也迎来了这个铁狼队的他在铁狼队的一个首秀啊，看一下我们看这球，一上场他这个瓦西德就是迎来了这个自己的第一次抢劫啊。这段时间我们说瓦西德上场之后啊，给了铁狼队一个注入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前场的一个压迫的一个力度啊。从瓦西德做起啊，人人都在前场给予对方一个出球压力，不让对方轻易的出球。这段时间。也是为球队争得了一个球权机会，瓦西德，这球也是闷了一脚，没有太好一个机会，瓦西德的一次犯规，这球也是十分聪明啊，将对方这个反击势头啊扼杀在摇篮之中啊，没有让对方起势。不过这个比分对双方而言也是比较敏感的，这个2-1的比分对于铁阳队来说并不保险，同样对于客队来说也是有很大反扑机会的。这阵容我们说哎好球，这球我们说杨世明啊还是对于自己进攻端的一个能力啊比较的缺乏这个自信啊。我们说梁世明还是应该更多的在后场啊进行一个调度啊去出球，而不是在前场作为一个终结点，毕竟梁世明的进攻能力还是并不十分出色啊。那么主战敌还是更多的利用他在防守一端的一个作用啊，并不是在进攻一端。所以说这球我们说杨世明还是更多的应该活跃在这个自己的中后场和中场区域，而不是前场。我们说主裁判将瓦西德叫了回来，他在这个比赛服装应该是有一定的问题啊，但是我们说主裁判上宾应该是眼花了，我们说主裁判这个上宾应该年纪不大呀，也是出现了这个眼花，也是发现也是有了个看得眼的情况啊。
并没有任何问题，重新回到比赛当中来。球又打高了，好球这球，但是给稍微大了一点了。我们说这个阵容啊，还是需要利用啊这个瓦西德和卢越两个人在前场的一个紧逼能力啊，这种抢劫能力啊，这种抢球能力。那么呢，更多的还要这个进攻端要倚仗的是这个顾海涛的单点爆破能力啊，他的一个突击能力是很强的。所以说这个阵容啊，是更多的是守强攻弱啊。那么说朱安妮可能是也是有这样自己的考量啊，想这个利用这段时间熬过这段困难期啊，利用这个防守阵容熬过这段困难期啊，再将自己的主力派上来啊，终结这场比赛。那么这也是有可能的啊。郭涛在控球啊，等待队友的一个跑位，又是出现失误了。马克思这个触球还是有些随意一点。双方这段时间失误都比较多啊，这个上半场双方这个火拼之后，这个体能消耗比较大啊。转角发，这球拐到第一时间没有给啊，打的有点太小了。双方这段时间进攻当中都是出现很大一个失误啊。那么我说，其实这样的一个僵局啊，还是在于谁能够率先找到自己的节奏啊。那么这种作为强队啊之间一个对话，谁能够率先找到这种自己的节奏，那么谁就能在比赛中占据一定的主动啊。对于双方来说啊，这个强行的自我的一个纠错能力啊，在比赛当中啊都是很关键的。那我看到这段时间果然不出所料啊，铁阳队也是换上了自己的这个首发阵容啊。这个除了这个，我们看这球，好球，这球过道就断得漂亮，反过来漂亮，这球我们说一个三线快攻，马克思漂亮，我们说马克思梅开二度啊，马克思完成了自己本场比赛的梅开二度，将比分再度扩大。他也是进球之后拥抱了他的队友啊，和他这个主教练朱安迪，回报这个朱安迪对他的一个信任啊。马克思小球呢也是角度要的比较刁啊。场比分想南联铁阳现在是3-1领先这珠海明石，这个比分也是给这个朱安迪啊吃了一个定心丸啊。那么说朱安迪此前这个田径赛马的一个效果还是体现出来了啊，用这个此前这个更多利用，我们看现在这球，我们先看这球啊，还是没有好的机会啊。那么接球收来啊，还是利用这个卢越和这种梁世明的一个防守能力啊，去和对方对子啊，消耗对方这个主力的一个体能。那么之后我们再将主力再换上去啊，再重新再终结比赛。那么这个效果也是体现出来了啊。那么这段时间对珠海明石还是说十分被动了，球队现在已经是一球落后的话，还可以有一些的这个调整，但是两球落后，现在球队对球来说只能是硬着头皮向前冲了啊。已经是不能再有任何的一个保守，这球又是打得比较软啊，反过来又是两队一次反击，这球拐套拿到球，好球，这球还是被对方这个19号陈伟俊呢破坏出去，铁阳队的一个角球机会。我们的场面也是铁阳队也是山呼海啸的这个球迷加油声啊，也是助推了马克思右脚射门。就是我们马克思这脚球也打得比较暴力啊，我们说马克思这个暴力的远射也是像极了这个 AC 米兰啊，曾经这个在 AC 米兰这个踢过球的这个加纳王子啊，博阿滕这种暴力远射。这段时间我们说铁阳队也是有一些这个进攻端给了这个珠海明石很大压力啊，有些压这个珠海明石喘不过来气儿了啊。但是我们说朱海明石这个门将啊，也是不知道是无意还是有意啊，这个也是倒地之后啊，示意这个自己队医过来给他进行一个简单处理啊。其实这个在五人比赛中啊是屡见不鲜的啊，当一方占据一个很大优势的情况下，我们门将啊，无论是门将还是其实大多数都是门将，因为门将一旦出现场上问题的话，主裁判会立刻终止这场比赛啊，去暂停比赛的。所以说这个暂停比赛啊，对双方来说都是有一定的缓和。
那么对于朱远明石来说，球队这段进攻呢有些不畅。那么反过来，对于南田铁狼来说呢，这段时间进攻这个势头比较猛啊。那么这个暂停也是会一定程度上的遏制住、消耗到这个铁狼队一个锐气。所以说，我们看一下接下来铁狼队会做出怎样一个变化呢？有第一点被黄俊驹破坏，就是拿到了啊。这段时间我们铁狼队也是给这个，我看这球还是被布鲁诺拿到了，布鲁诺这个经验还是比较足啊。这个曾亮也是没有逃过一张黄牌啊。这球我们说还是来自于布鲁诺一个经验啊。这球我们说布鲁诺如果能，还能不能向前突了呢？能，但是呢布鲁诺不会向前突了，为什么？因为向前突对方还有第二道防守的拦截啊。与其这样，还倒不如说让对方吃一张黄牌啊，给对方给自己己方更多的一个有利的一个条件啊，给多尽可能的给己方制造有利的条件。所以说布鲁诺在作为老将啊，这个经验作用还是比较的明显的啊。那么这个球对曾亮来说啊也是比较冤呐。我说如果这球布鲁诺没有倒地的话，那比赛还是会继续的。对于铁狼来说，看看能不能利用这段时间呢、啊，去这球又是瞄着这个立柱啊。我们说怪逃的射门还是比较冷啊。其实对铁狼队来说，如果能够利用这一段时间啊，将这个局面啊，再有一些这个，我像这球还是没有越过这样的防守，这样的防守中还是作用比较大啊，多次出镜。其实我们说刚才呢，这个黄俊驹就倒地啊，这种临时的一个紧急处理，也是真正的一定程度上遏制住了啊，延缓了这个铁狼队的一个攻势。这段时间铁狼队攻势还是有一些，并没有此前的一段时间那么凶猛了。就像我们说曾亮想打这个门将的一个近角，但是守门员还是拿到了。好球反过来，陈恒强也是一次机会啊。这样球呢，双掌击出。好球！我们说陈恒强也是做出了关键扑救之后，马上就有一个就是轻动作啊，也是一定程度上在气势上压制住对方这个的一个压制住对方。这也是让我说朱海明是向前出动球还是比较困难，缺乏这种前场一个支点。那么这段时间铁狼队这个阵容还是打时间比较长啊，马上朱安迪也是做出换调整，换上了这个六号刘俊泽啊，在场上这个体能上啊有一个很大一个补充。那么想要利用刘德俊这个体能优他的优势啊，去袭扰对方。我们看专建发也是要失意啊，要和这个卢越啊做出一个对调啊，卢越又重新披挂上场。然后这段时间对于铁狼队来说，这个进攻还是有压力的。好球，这球我们说。这球我们说主裁判看怎么会如何处理啊？这球我们说陈建强出击的是比较果决的，但是主裁判也可能是吹了他一次犯规。然后前场，那么前场朱海明时获得一次很好的一次进球机会啊。我说陈恒强在布置这个人墙啊，这个人墙十分关键，在五人比赛中，这个人墙相较于深日更为关键啊，因为有的时候人墙可以省掉这个门将不少的一个。先看这个球，好球！这球我们说一个舍身补枪眼啊，这个梁世明的一个防守还是体现出来了。铁狼队还是要熬过这段时间困难期啊。在这个我们说进攻球员都有一些在场下休息的时候，就这样一个防守的一个我们说这阵容更为偏防守一点，所以说这个阵容
对体验来说是比较难熬的，因为毕竟控球权不在自己的手中。就我看果然如此啊，这时间球队难以在前场完成一个控球，毕竟球员这几名球员基本上啊都是一个守强攻弱。吴越，这球又是要到了一个角球。双方这段时间经过这么长这段时间的一个紧张的一个对局啊，我们说双方体能都已经下降，包括解说这个声音啊都已经弄到一定的减弱。这球我们说，其实啊，这个阵容在进攻能力上啊，基本上可以说是想要进球是比较困难的。那么说，反倒不如说呀，更多的控球啊，吸引对方出来，那么再利用这种空间的优势啊，去冲击对手。反过来，这球是个空当，好球！我们说，这球又是来自于李明豪的一次助攻啊，关键助攻。转明石果然是被这个布鲁诺呀。注入了一丝这个顽强的一个斗志的一个因素，的一个因能量啊。这个陈振恒这一粒进球啊，也十分关键啊，重新将这个比赛悬念拉回来了。其实我们说还是要说刚才此前专辑的一个布置啊，我们说他摆的出了一个是一个纯防守的一个阵容，那么这个阵容到底能挺多久？其实上帝都可能不知道，对不对？还是在比赛当中啊，还是要给予对方一个压力。我们说此前这个阵容啊，在进攻当中是对方是丝毫感到不到压力的，那么这也给对方这个进球啊带来一定的可乘之机。其实这也是主教练专辑。需要这个接下来比赛中，他需要注意的啊。我们说足球比赛啊，是一防守呢，虽然可以赢得这个比赛，但是呢，我们说一味的防守，可能是会有一些很不好的一个结果啊。所以说，这个进球也是重新将这个比赛悬念啊拉了回来。不过，对于朱海明来说，这段时间球队进攻啊，还是没有，尤其是在阵地战当中啊，缺乏这种有效的传递啊，经常是撒两脚啊，球就丢了，那么这也是比较伤士气的啊。好球！这球我们看专家发怎么处理。塞给了卢越，卢越要射门，还是被对方挡出了。这球呢，还是要控一控啊！这段时间我们说，太阳队进攻呢，还是有一些这个缺乏这种感觉啊。毕竟此前这球队啊。是完全换上这种防守阵容，那么也是一个从这上这个牺牲了进攻，所以说球队还要找找感觉的。双方重新陷入了一个僵局。这球我们说这球还是，刘万龙啊，这球紧逼得很好，没有给卢越任何这种转身的机会去处理球。我们说朱海明是反弹回来，但是没有反击机会，重新转到一个阵地战。布鲁诺在示意这个比赛要有个提速了。我们说，就我们说非要，就我们说还是在第一趴上有些慢啊。
李世民这个球啊，还是被孙建发破坏出去了。孙建发也是示意这球应该是己方的一个界外球啊。我们看这段时间啊，朱兰迪也是换上了双外援啊，将这个瓦奇德重新换上场上。瓦奇德刚才有一分钟一个上场时间，但是他没有太多一个表现啊。看一下他上场会球在带哪个变化吧。瓦奇德是这个身材还是比较粗壮的啊。看一下能不能利用他这个支点作用啊，这球又是没有太多一个机会。反过来这个明石也是遭到这个铁狼队这种就地反抢，失去了这个最佳的战机去反击。我们说这球这球布鲁诺还是比较偏执啊，非要去就传这种底线球啊。我们说又是被王俊居啊稳稳拿到，双阵线谁都没有打响这第一枪，因为现在对双方而言啊，一旦一个细小的一个失误都有可能造成一个不可挽回的一个结局。瓦西德啊，对不起，是这个马克思啊，马克思这个球连续的这个突破造成了这个对方十八号梁万龙的一个犯规啊，对不起，是对方十九号，他这个门牌号没有看到，他这个号码数啊，这个陈伟俊的犯规啊，陈伟俊也吃到一张黄牌。你看朱兰迪也是将这个卢越啊叫到身前啊，又是我们说这个朱兰迪。又是摆出了这种偏向于防守的一个阵容啊，那么这也是是值得商榷的啊。我们说这个阵容几乎是偏向防守的，进攻端还是缺乏这种锐利，难道是想要这种开这种，这球又是打在了这个打在对方球员的身上，飞出了这个底线，铁狼队又一个角球。其实我们说这种界外其实这种定位球啊还好啊。我们说如果这套阵容持续的去在场留在场上的话，那么这个进攻端的一个威力啊就基本上是没有一个太大的一个体现了。这球又是传球就出现失误了，反过来是对方的反击。我们说朱兰迪这段时间的一个还是比较保守啊，换上这一套啊，基本上是一个偏向于防守的一个阵容，这阵容到底能守多久，到底能守多久，那么这个应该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疑问啊，我要给他这个还要打一个大的问号。这个球呢又是来自朱亚明石的一次勉强进攻啊。其实我们说这种尤其要做到最后时刻，这种守是守不住的。好在这个朱亚明石啊还是比较着急啊，在外围进行这种发炮了啊。我们布鲁诺这个球还是第一眼抢到了，还是很有这种禁区前的一个天赋啊。这段时间我们说这个阵容明显是缺乏这个对球这种控制，不然如此又是这种破坏球啊，这种向外踢就尤其是这种大脚开出界这种一个行为啊，可以体现出就是铁狼队这段时间是有一些放一段有一些疲于奔命啊。我们说这个阵容，尤其是这球犯规了，这球果然是六号陈志恒的一次犯规，这球又是出示一个黄牌。我们说果然如此啊，这个德比是从不缺火药味的啊。那么说安然又是引爆了这一颗炸药啊，陈志恒又是也是吃到一张黄牌。
我们看这段时间，朱兰迪要加强进攻了，他们将这个场上队长，也是球队这个核心人物，进攻核心人物啊，庄建发又重新派上场去啊。我们说这个阵容啊，除了这个我们看除了这个庄建发以外啊，基本上是球队这个首发阵容了。还是有想要回头望月啊，卢月还是没完成这个回头望月。场边是朱海明时率先做出了一个暂停。其实我们说这段时间双方的一个攻守单的一个表现呢、啊，可以看出啊，铁阳队这段时间在人员的一个选配上存在一个很大的问题啊。主教练朱兰迪也可能是考虑到这个球队这个庄建发啊刚刚上去过队啊，在体能上储备上都是存在一个问题的。但是我们说，即便是不派庄建发上场，那么他们也要保证这个阵容的一个平衡啊，不要就是将这个阵容啊摆成这种纯防守的这种铁桶阵。我们说这种阵容这种阵容已经吃了一次亏了啊。这个陈志恒的这个进球啊，反击进球就是来自于这种纯防守的阵容啊，导致缺乏这种场上一个控制力，最后导致这种丢球。所以说，对于朱兰迪来说呀、啊，最后是三分半的时间，对于铁阳来说必定是很难熬的一段时间啊。然后我看这段时间，其实对于铁阳来说，这时间应该是很是焦灼的啊。那么我说现在目前说这个阵容啊是刚刚好的啊，基本上保证了这个攻防两端一个平衡。这球要靠近呢，不要给这个布鲁诺轻松出球的机会。这球险些又完成了一次穿裆的一个出球。球这个反击当中啊，第一点还是要交到庄建发和那个郭涛手中啊，不要去过多粘球。这就我们说这个反击这个选配上啊，两队就有很大一个存在很大的一个疏忽啊。应该说这个反击应该是什么？应该是马克思、庄建发和布鲁诺三个人的三箭齐发，这球又是个犯规啊。由这个杨世明呢在后场进行一个居中调度的一个角色啊，去遏制住对方的，一旦丢球之后啊，遏制住对方的第一个反击的一个发起点啊。不过我们说这个球由杨世明去发起的话，那么明显就是缺乏一个速度的一个考量。这球我们说马克思是手球了啊。这些时间对于铁阳队来说是十分难熬的一段时间啊，这个比分上的一个比较尴尬的一个局面啊，球队是既不能在前场进行一个很好的一个进攻，也不能在这后场啊龟缩防守，所以说这个比分是比较尴尬的。这球我们说尚斌和安仁两名这个裁判员啊都是没有看到说庄建发这个手球啊，不过他也是有可能是看到这个庄建发这个是手部啊是无意的一个对，这球不看，哎，反过来没有他的好一个机会。好球，我们说程翔又是这种饿虎扑食的这种扑救啊，又是化解了布鲁诺这一次射门。不过这段时间我们说这阵容也是比较尴尬，还是要保证这种前场的一个压迫力啊！这段时间，朱海明是连续在前场组织这种高压的这种进攻啊，也使得这个铁阳队后防线压力很大。对于布鲁诺防守应该靠近啊，不要给他这种轻易的思考的时机啊。我们说此前啊，这个对于布鲁诺的防守啊，我们说铁阳队缺乏对于他低点的一个判断啊。对于布鲁诺的防守，应该靠近再靠近，不要让他有这种思考的时机啊。那么对于朱海明时来说，我们说现在已经是虽然说一球落后啊，这个比分不大，但是如果我们持续下去的话，进球的概率呢也不会有太高的一个
有太高，我们说此前已经连续的几次机会都没把握住了，我们那么说，教练会不会考虑通过这种超人战术啊，通过这种就是也就是这种50战术啊，由门将啊也是倾巢而出，看一下能有没有这种就这种可能啊。那么一旦有这种，我们说应该是因为现在比赛时间已经不多了，有没有可能用利用这种超人战术啊，去为这个珠海队啊，去这个争取一下这个一个结果。比赛重新开始，好球是有给的漂亮，但地下也没有挺好。我说怪涛陷入对方一个包围圈当中啊，这球上面也是果断吹罚了这个球啊，判给了铁阳队的球权。好球是有给的漂亮，就是打高了啊。怪涛这段时间这个，但是我们说怪涛虽然说，在处理上稍微有些欠妥，但是他这个还是怪涛有个特点，就是什么呢，就是他能够及时的出现在很舒服的位置上，让队友去出球，所以这也是他一个特点啊。那么说队友啊都喜欢这样的球员，为什么呢，出球啊点比较好找啊。有双方在争抢之下，这球双方都倒地，但裁判没有任何表示，重新是珠海原始的球权。双方一顿战场之下，这球还是回到了珠海的一个脚下。对的，就是这样，要给予这个布鲁诺身体的一个压迫，不要让他轻易的转身去做动作，这就很危险啊。这件事情我们说两队门前是风声鹤唳啊。布隆诺还是威胁比较大，吸引了对方两个人的一个夹角。比赛时间已经不多了，现在对于珠海鸣沙来说也是要放手一搏了。这球丢得过快了啊！如月，你看如月这个球怎么处理？哎，这球也防门而出啊！要小心！好球，这球我们说好在怪涛及时一个拦截。漂亮，我们说最后时刻啊，十一号李文豪的一个远射，又是洞穿了这个铁阳队的大门呢、比分再度被改写，现在双方3-3战平啊。其实我们说这个也还是要说回老问题，就是朱安迪这一个布置啊，他用了一套纯粹防守的一个阵容。这个阵容对于双方而言都是有很大的一个对于强队是很有很大一个问题的。我们说纯粹的防守是不可能就是有为自己争夺一个太好的一个结果的，这个也是果然如此啊。我们说强队也是要打一个超人战术了，在最后时刻要搏一搏，最后14秒应该是能完成一次进攻机会。双方这个比赛也是最后时刻也是踢得渐入佳境啊。
其实我们说这一次丢球啊，还是最终来源于什么？来源于是铁狼队啊这种防守阵容，给了对方很舒服的一个从容的一个空间啊，让对方去发挥。我们说这种远射，如果对方都控制不住球，他可能有这种远射吗？对不对？所以最终问题还要归结到铁狼队在进攻当中还是没有压制住对手。那么问题在哪？在的是阵容的一个选配，阵容上铁狼队是完全用了一套防守的一个阵容，所以说这种机会的一个选配是很关键的。铁狼队开始踢超人战术，不，这也比较危险。我们说看这球，没有时间了，还有0.3秒的时间啊，应该没有太多一个机会了。好的，全场比赛结束，深圳南联铁狼队3-3战平珠海鸣石啊，双方这一场广东德比啊，也是最终以平局而告终啊。感谢大家收看啊，那么今天的直播就要到这里和大家说再见了，感谢再次感谢大家的一个收看，谢谢。